大家好，我是苏州媳妇戴戴啊。刚刚我去买菜了，然后天气热了嘛，然后苏州这边呢就是很流行吃盐水鹅，然后这一家呢叫小敏盐水鹅，他家蛮有名气的，口感很好。在买他家盐水鹅的时候啊，我一定会再问他要一袋这个汤汁啊。这个汤汁用来干嘛呢？就是烧冬瓜啊，应该苏州本地人都知道这个吃法吧啊，吃着咸水鹅，然后再用这个烧冬瓜，很好吃。等会大家看我是怎么烧的，就很简单，很简单，就直接跟冬瓜烧，怎么烧都鲜，鲜的不得了。亲爱的，你躲在哪里发呆？有什么心事还无法释怀？我们总把人生想得太坏，像旁人不允许我们的怪。每一片与众不同的云彩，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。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，却无法习惯被依赖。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爱，相信爱的征途就是星辰大海，美好剧情不会更改，是命运最好的安排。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爱，就算你的呼吸远在千山之外，请你相信我给的爱值得你爱。走过陪你看流星的天台，跑过失去你漫长的等待。好担心没人懂你的无奈，离开我谁还把你当小孩。我们今天的晚饭烧好了，等会儿呢，我让我老公用苏州话给大家介绍我们今天晚上吃的这个菜啊，报菜名啊。搞完你要你吃咸水锅、咸水河虾、咸水鸭、咸水鹅，红菜、那个呢？排骨冬瓜汤。排骨冬瓜汤啊，这个里面我是放了咸水鹅的汤汁啊，特别特别的鲜啊。你就麻烦杂食量去到里面。好吃啊！也是啊。这个汤烧真好喝。那个干放下去点。我放了一点点，不要放多，放多了就咸。你这阿姨给了我那么多，都用不掉。放在这个珐琅锅里面，炖个10分钟，它就烂得不得了。